陆晨震惊地转过头去，只见陆鼎和陆胜被一股巨浪般的滔天气息反震了回来，砰砰两声摔在了陆晨的身边。陆晨急忙问道，二哥三哥发生什么事了？陆鼎流露着惶恐和震惊说，仲佑死了，被那天光炸成了碎片。陆鼎的声音尚未落下，一道伟岸的身影呼啸奔至。与此同时，盘云从陆晨的手中突然飞起，直落到那身影的身边，倒在了云上。一群忤逆子，你们干的好事儿！风冷冷的吹着，疯狂的呜咽。浓黑的浮云上，一个挺拔的身影出现在苍魔岭上空。来人的身姿异常的伟岸，如同独一无二的霸神，高傲的与天同在。他的身边各有一尊百丈高的大魔，静静的侧立在两旁，唯命是从般微垂抹手。但偶尔会从眼角余射出来的森寒目光，却让人如同入冰窖般的难受。此人的气势，甚至身边两尊煞魔的气息，都强大的让包括陆晨在内的所有人都抬不起头来。杀法冷酷，那滔天的杀念汇成一股股惊人的霸气，笼罩着山野。一群忤逆子，你们干的好事儿！教训的声音洪亮的响起，陆家六子硬是一闷，神魂受损，五脏皆伤。好强大的气息呀、啊！他究竟是什么人啊？压顶而来的强大气息，让了尘等一门二盟的高手无不震惊莫名。彼此的差距何止天地、啊、一门二盟发自内心的恐惧着。神，这是神的力量。厉慕云站立不安地跪了下去，旋即尽意仙修同时俯首。父亲，陆鼎、陆胜、陆毅、陆中、陆聪同时拜倒在地，郑重地磕着头。天地间只有陆晨依旧没有跪拜。忤逆子，你干的好事！陆盼死死地盯着陆晨，怨气冲天，暮色中更是有一种恨铁不成钢的悲愤。陆晨眼中环着双雾，泪水凝聚，却布满着不甘。两父子凝视许久，陆盼厉声道，你知不知道你犯了多大的错误？我不知道。陆晨对父亲既有怨又存恨，尽管他一再地告诫自己父亲是为了自己好，可还是无法接受父亲抛弃弃子的无情和冷酷。哪怕到了今天，看到陆盼决绝的神情，他也说服不了自己。你不知道，嗯？陆盼悲凉地笑了起来。你错了，大错特错。我错在何处？陆晨心里有太多不了解了，打定主意要问个明白。陆盼森然道，你还不知错，要是没有你的顽固，你的母亲会变成现在这个样子吗？陆盼愤怒地指了指躲在云团上人事不省的盘云。陆鼎站了起来，按住几乎要暴走的陆晨，对陆盼说道，爹，究竟发生了什么事？你为什么不跟我们说？为什么不找我们？陆盼的修为分明在神级以上，陆鼎不明白为什么隔了这么多年，陆盼可以轻易找到自己，他为什么没有来找？哪知陆盼根本不理不睬，依旧对陆晨说道，
我花费了近亿在培养你，让你遵循为父安排的路走下去，你却不听，跟你的白痴大哥逆天改命。错，大错特错，你非但没有改你命数，反而让你的杀姑路走得更加艰辛，这就是你要的杀姑之路。陆晨眼睛瞪起，冲着自己的老父咆哮道，你永远都是这样，走的时候不留一字半句，做什么事都不肯说清楚，你让我怎么理解你？娘，大哥，二哥，三哥，他们受难的时候你又在哪里？现在你来指责我，你有什么资格？陆晨血泪狂洒，众人看得动容。试想，有多少父子这般对话不让人心伤感愁的？我没有资格啊！是你愚蠢。陆盼不为所动，反而训斥得更加厉害。我告诉你，没有强大的修为之前，不要跟任何人谈及感情。你在中游留情太多了，你看看你身后的这些人，你觉得你是在保护他们吗？你是在害他们？我没有，你有。陆盼大袖一甩，天地云雾在空中凝聚，显现出千年前中幽出关的时候那场激烈的撼动。李白发被围攻而死，叶老被中幽剑指所杀，季包范云双双自爆，还有蓝电霸王龙，一幕一幕皆是惨烈非常，叫陆晨恨意滔天，杀念涌起。要不是你那大哥愚蠢的行为，便不会有今天的结果。收起云影，陆盼双手扶后，失望透顶道，若是你当日入魔，他们岂会有今天？错了，都错了。你以为你修得半神，便会保护你要保护的人？啊！你看看你娘，原本她不应该在这个时候觉醒，你的五个哥哥会在神界与你相遇，可都是因为你，天命已改，孤星天动，看起来你杀了中幽，杀了朱棣，中幽仙界就没人能阻止你。可是你并不了解天，不了解神界，更加不了解人皇。人皇他究竟是谁？陆晨喝道。陆盼鄙夷的冷笑了两声，说，哼，是一个跟你天差地别的人，只一个只需一根手指便能杀你千万次的人，是一个即使把所有仙界都毁了也不会皱一下眉头的人。虽然没有说出人皇的真正身份，但从陆盼的三言两语，所有人都感觉到了人皇的强大不可超越。训斥了半晌，陆盼的声音终于软了下来，悲痛地叹了口气，黯然神伤道，一切都晚了。你们几个听着，中幽宾国之局乃是人皇所设，目的便是扼杀你于仙界之下。你们知道一个仙界生存的根本是什么吗？什么？听陆盼的语气，陆聪忽然明白了什么，浑身冒着凉气。陆盼说，一个大元天仙界，地境高手数量是左右仙根是否动摇的根本，若是地境高手损失太多，天地元气会很快流失，等达到大元天的要求的时候，上界神便有充足的理由拔出仙根。陈儿，
你所在的中幽仙界本没有资格成为大元天，正是因为仙乱，方才提前提升了仙根，从而达到大元天，仙境数量倍增。而今天你杀了仙界朱棣，更灭了两大仙主，仙根已枯，用不了多久，上界神便会发怒。待到仙根拔出之日，就是中幽毁灭之时。叹着气，陆判又是挥了挥手，一股霸道的煞气化成黑柱轰向大地，天地间那黑柱的终端便是有一颗仙根正元气涣散，速度之快令人啧舌。这就是仙根，元气已失，仙界不出千年，终幽便会回去。你中了人皇的计了。陆判所说的一字不落地落在所有人的耳朵里，人们闻听中幽马上就会回去的时候，脸色变得极是苍白。上界的规则哪会是他们这些仙界凡修所能理解的存在？得知死期将至，众人便感觉到一场灭顶的危机正不断地接近他们。一丝关怀的目光在陆潘的眼底很快地划过，他抱起盘云说：我本有一次下界机会，助你成杀，而你顽固不化，又有陆燕相助，正中了人皇的下怀。他不杀你，并不代表天规所限，而是不屑杀你。他用知己引你入瓮，你杀到一步步走进他的陷阱。从今以后，便是为父相帮，也帮不了你。地渊大尊说的没错，杀孤便是杀孤，即使是天圣也无法改变。你们的母亲我带走了，至于你们以后，好自为之吧。陆判的悲痛从其话语中体现得淋漓尽致，即使陆晨再不相信也只能认同了。他知道这些话中没有半点虚假，应是天命的事实。说完，陆判冰冷的心迅速融化，望着怀中的盘云充满了温情。他喃喃道：云儿，我们该走了。爹！陆晨终于跪了下来，他现在终于明白了，人皇在上界掌控玄机，把自己视同玩物，什么折尺，什么六道不容，都是他摆下的局，只有引起仙乱，让自己与朱棣为敌，才是他最终的目的。可以说无论是自己在仙界中是胜是败，结局就只有一个，就是让自己成为杀孤。其计之狠毒令人震撼，天地不仁，视苍生为蝼蚁，就是这般道理。爹！这时陆聪走上前来叫住了陆判，争辩道：爹，这不是七弟的过错，有谁想看着自己成魔入煞，为亲不认？又有谁能眼睁睁地看着自己的亲人受难，置之不理？要怪，只能怪人皇，他才是真正的罪魁祸首。陆判闻言，足下微顿，惨笑道：你说的没错，他是罪魁祸首。可是我提醒过陈儿，他就是不听，又有什么办法？父亲！陆鼎也站了起来说道：为今之计，最重要的是想办法留住仙根。父亲，难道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办法？
要是有办法，为父何苦要安排此种种，立臣而为杀？父亲。陆晨声音哽咽，欲言又止。陆盼心中一软，轻声道：我知道，我不是一个好父亲，但是我从未放弃过保护自己应该要保护的人。就算所有人都死了，我也一直在努力着。也不怪你们怨我，但求有一天，你们能够找到神霄所在，得一方安宁清静之地。神霄。突然间，陆晨扯动长袍，露出胸前的印记，电影森森惊起了鸣雷，天地间一场浩荡的毁灭之力破开云雾，凄然的滑下，九道神雷轰向陆晨的头顶。神劫！正伫立在天地间的陆盼终是微微色变，偶见那紫色的神雷轰下，心中大乱。晨儿，小心神劫！神劫！陆晨正处在悲伤的边缘，听到霹雳般的吼声，猛然间惊醒。然而神劫已至，再掉法源却是来之不及了。正当这时，昊空锤不受控制地飞出体外，硕大雷锤万象丛生，森罗不空，将陆晨牢牢地守在巨大的锤身之后。异变突来，一门二盟先修皆是色变不已，直到那九天神雷降下昊空护主的时候，众人方才发觉此刻的天已经变了，变得阴沉，变得冷酷，变得无情，充满了毁灭的气息。巨大的轰鸣就此响彻起来，九道神雷奔啸如电，一道道雷击狂轰乱炸的在昊空锤上，将昊空锤表面炸出了一道道崩开的裂缝。所有人都退出300里。陆鼎急呼一声，卷起的风沙把左青汉、一门二盟的人以及强大的法力推送到了远处。陆胜带着陆毅、陆中、陆聪暴退而出，将苍魔岭留给了陆晨一个人。夫君！左青汉、四央、慕容羽西、方子欣急得大声叫出，并要飞身救助。陆鼎将四人拦下道：不要过去，你们这么做只能加大七地渡劫的难度。左青汉这时方才醒悟过来，问道：两位兄长，夫君何意引来神劫的？陆鼎笑道：哼，你就是弟妹，果然天姿国色。弟妹有所不知，七弟在风元仙界的时候已经感悟到神劫会在万载之内降临，只是时间上无法掌握。没想到七弟的神劫来得如此之快，当真让人羡慕啊。修炼了数千万年，哪个地境高手不期盼着有一天可以飞渡成神的？陆鼎是如此，陆胜四人也一样，但是他们没想到陆晨会后来者居上，引动上界神劫降临，只要渡劫成功，刻日便会飞升到神界去。陆盼出现之后，这可能是唯一一件让人值得高兴的事，只是神劫的危险程度绝对不能以九九重劫来衡量，历史上有不计其数的神通大能都折损在神劫之下，神魂俱灭，可见神劫有多恐怖了。现在唯有期盼夫君能够渡劫了。四女抱作一团，看向劫雷之处，浓云下便是漫天的劫雷，神雷惊天动地，恐怖的气息蔓延在方圆数百里内，天地陷入混沌，紫光陡盛，压顶而至。神劫！陆盼凝立在百里开外，暮色凝重，
再看自己心爱的儿子，心中顿时闪过一抹惊诧。神界此时道尚有一丝生机，难道是我错了？杀道并非只有杀孤一徒。